中国好声音由凉茶领导者加多宝冠名播出。怕上火，现在喝加多宝，全国销量领先的红罐凉茶，改名加多宝，还是原来的配方，还是熟悉的味道。怕上火，喝加多宝。梁博，这个舞台现在只属于你。老师考核开始。这是一场没有结局。